一个沈大佬说，五一七游行会和平落幕这件事情，真的在今天的凌晨哦，非常和平的结束。今天早上经过凯道的民众应该也知道，交通的秩序是恢复到跟平常一样。凌晨呢，只有少数零星的民众需要警方抬走，但是即便是抬人，也是非常柔性的抬法。但是呢，原本民进党说要在这个晚间十点钟准时结束这个静坐，看来呢，民进党也不是一个口令一个动作的。蔡英文在现场喊了六次解散，大家就是不解散哦，他也只好自己先走。我们请我们在场的支持者可以慢慢的离开这个会场。蔡英文给我回来，你捆绑呗！你不是说人民不走，你不走吗？蔡英文，你捆绑呗！蔡英文的困霸呗哦，这是在凌晨三四点的时候呢，民众要被警方抬走的时候，跟蔡英文呛声啊，因为蔡英文在十点十五分喊了六次解散，大家不走之后，他就已经先走了。为什么这些民众不走？这些民众大部分都是挺扁的民众，希望民进党能够静坐到五二零，把陈水扁救出来。而蔡英文在离开现场之前，也做了最后的努力，向现场的民众喊话说，陈水扁的司法人权后续就交给民进党中央党部来处理，大家不要紧张，赶快散吧。但是大家还是不走。在场支持陈前总统的群众请安静下来，我有话对你们说，请你们面对我，请你们安静下来。陈前总统的司法权益我们中央党部会处理，会负起责任。在蔡英文喊解散但是还不解散的这些民众啊，未来会不会对民进党包括了后五一七时代要处理停扁反扁处理中国政策有所影响啊？或者怎么看？本来蔡主席就说在昨天的晚上十点活动告一段落哈，这大部分的哈，如果照这个现场记者估计大概三分之二的群众就回去了啊，留下的非常非常少，而且随着时间的这个增加哈，其实最后越来越少。对，到今天早上清晨四点半，警方开始柔性的这个抬人的时候，其实人数不多，而且警方说要抬的时候，有人就自己站起来，我们要自己走了。抬就赶快，不如维持尊严。我自己走哈，那还是有人手勾着手哈被抬走哈。那这些被抬走的群众，有的回家，有的到立法院去找蔡丁贵教授，在立法院的门口又继续的进行他们的诉求。如同刚主持人讲的，凯道今天恢复这个交通的这些动线哈，我觉得先攻啊。这不按来讲，对蔡英文来讲，对大部分社会群众的这个承诺已经兑现了，成功了哈。那少部分的朋友对蔡主席不满哈，也不是昨天才不满了，本来就不满了哦。那我这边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这个给蔡主席做参考哈。这个是警政署的隐藏版哈。什么叫做隐藏版？隐藏版就是说警政署长昨天讲了，但是呢又不方便公开讲，而且他特别强调是估算哈。说台北场是七万六啦，这个显然郝龙斌的四万是只讲游行的动线，高雄场的人数王卓君说有三万两千五，这是我是蛮讶异的，不过以王卓君讲这自由时报的资料当时以他讲的为主，如果看这个自由时报没有公布这个资料之后又把他骂一顿吗？没有骂，只有据实的转述王卓君的这个预估啦。那因为是隐藏版，所以请大家要不稍微保留一点，但我觉得这个数字的差距这场是什么两班呢？高雄这场是什么场？是本土社团自己出钱出力，安尼闹人办的这场。台北场是所有民进党的党工在点名哦，还要配合说每个人要几台游览车，变去台北去场哦。结果是七万六。那如果以这个数字来看的话，我想蔡英文可能要稍微担心一点，这人数是一个警讯啊。所以党中央随时可移动就对了。这讯息很明显，因为我们本来估的不太一样，本来我们都以为台北场，这会不会是国民党的政治操作，故意要把高雄的人数报比较多，台北报比较少？有没有这个阴谋论？王主席应该不是这种人啊。但这个数字我再度强调是估算，所以大家参考就好了。刚慧文说这个游行非常的成功哦，最后到今天早上凯道的秩序完全恢复，游行在形式上面虽然成功了，在实质上面后五一七蔡英文要面对的问题有没有改变，或者是这个重新站起来，民进党重新站起来的这个关键时刻之后，民进党会有什么不一样吗？
后遗期是今天所有民进党要重新面对的哈。其实这一次的五一七、五一八哈，呛马英九是一个主调啊。那也有停扁啊，包括停扁的旗帜，或者在最后一幕哈，就是昨天晚上十点多啊，呛马的这个变奏曲啦。但变奏曲毕竟不敌主调啊，所以如果说他是以和平理性收场的话，不管十点多或者今早上四点半，其实都是很好的收场。我是对台北市警方以及民进党，啊，包括最后四点，今天早上四点半，其实他们也是一种有尊严的撤退哈，大家都鸣金收兵哈。其实民进党好好思考怎么在后五一七重新出发，毕竟他把这个陈云林事件警民冲突的形象至少暂时把它灰掉了，把它就像立可白把它涂掉了哈。但是其实这整个两三天的诉求，民进党很多机会的。比如说，特别是五路人马，包括这个万华那一队进场的时候，是在一个很好的场合啊，可以发表一个很重要的演说，一个仪式，就好像没有哈，就坐下来了，很可惜哈。第二点是昨天十点半结束的时候，当然蔡主席发表演说，但是他蛮像上课，在法律系在上课的哈，通识课程的教育哈，告诉大家下课了。其实哈，如果他提出一个很重要的讯息或宣言哈，比如说很具体的。好，比如我们要召开国事会议，我举例子了哈。那么实际上也说那个英文叫 punch 出拳的话，那个场合是可以逼马英九来做回应的。很可惜，我觉得这两点都蛮可惜的哈。但是这一次，不管是民进党党中央跟台北市政府，可以看出来，他们是在跳 tango 了哈，跳 tango 跳得蛮好看，就是都极有默契的哈，你进我退，啊，你合法我非法，这样在有一种权力游戏哈。包括警车撞人事件。双方也是刻意的都低姿态来解决，这一点民进党比过去是成熟，这一点我觉得是非常好的哈。那我是这样建议说哈，后结束后啊，当家的是马英九。今天既然民进党以这种和平理性收场的话，还是要把它再拉回体制内。我曾经做两个例子啊，野百合学运，李登辉是把这些学运的学生邀请到总统府对谈的，在。民进党发动一连串九零年代抗争的时候，李登辉是用国事会议来化解朝野争议的。今天朝野很多争议哈，其包括像主权已经不是政策之争，是意识形态的问题。只要意识形态双方各执啊，中华台北台湾，那就到了一定情绪了。就像我们在日内瓦看到的这个叶金川所面对的他的反应或他面对他挑战哈，所以为了避免意识形态的争论，事实上有必要。透过总统主动出面来召开一种仪式协商，进行体制内对话。任何体制外的抗争，还是要回归体制内的。这一点，我们倒希望马英九在后五一七先主动释出善意，来营造一个沟通的环境。我一直说啊，国共都有论坛，内部的国民两党不能有国民论坛吗？这一点，我觉得两党领袖是不是好好思考这个问题？还是国民论坛，所以都在街头。No. 我先回应中信兄哈，国事会议民进党已经开过两次了，没用的。还有 punch， 不管哈蔡主席怎么 punch， 没效果的。那我认为后五一七、五一八以后啊，民进党跟蔡主席还是没有办法处理三股人马，而这三股人马也许某种程度是重叠的，一个就停扁啊，不做白宫，一个就停扁，一个就缉毒，还有一股就既停扁又缉毒。这三个人不一定是完全分隔的，这三个人像陈菊要去中国大陆，蓝色就说你敢去，你出血我就让你好看。所以这样，我觉得蔡主席是有一种，他心里头想说，借着这种群动，也许这些人的想法会渐渐改变过来，公告又攀天了，但是会渐渐潜移默化是不可能的。所以民进党为了选举不敢动，但是呢，我认为啊，这个是迟早要分割的，因为民进党里头容不了这两股完全想法不一样的人啊。但是我觉得这一次的游行最好看的，这一天多最好看的就是停扁的人怎么动，还有民进党出什么招，那这股人回什么招，你不觉得很有趣吗？那比如说昨天晚上要结束的时候，他唱母亲的名叫台湾，这个歌唱起来让大家感动，所以你想要动你都不好意思动。然后最后呢，请罗荣光牧师来祷告，
胡宗宪也会祷告啊，为什么没有请胡宗宪去祷告？因为罗荣光哦，牧师来祷告，不是因为罗荣光是神力极毒的，一卡当顶管祷告吼，你隔卡都无位了，你知不知？你时间个拖过吼，你读功读了，吼你要叮当了，拍摄叮当啊，祷告完还是一样啊，这种设计吼，这种经过设计啊，你讲想只有当当中央搞哦，阿扁的人也很厉害啊，阿扁的人快要结束的时候，他举了一个牌子，阿扁无罪，不但是中文哦。还有英文的阿扁 non guilty， 哈、哦，你是要不要全世界媒体看呢？我还没去查过今天的主要外国媒体有没有那一张相片。我觉得他们的目的就是说，如果主要媒体有那张相片，他们就成功了。而且他们举的位置哈、哦、非常好，就对准那个摄影机，好、哦，还有呢，把小英的面孔哈、哦、通通盖住，加厉害哦，加厉害。哦，还有是不是他们的原意被你诠释的这么的神话这样？我们这种评论员就是目的就是这样嘛，不是吗？哦，不好看的要解释成很生动啊。哦，然后呢，你看哈、哦，他们真的，你看两天来，你觉得他们很得意吗？你觉得他们很兴奋吗？哎，主持人，我必须向你报告，除了警察车祸我没有猜到以外，我其他通通猜对了。懂我？你看阿扁的人哈、哦，有没有很这个嚣张？警察车祸如果猜到还得了？哦哦、有没有很嚣张？你也在去算命啊？我讲那个处一定无，赶快配合一下，靠幽默感。所以我们要鼓掌，现场要鼓掌，对不对？对啊，阿、啊、你这顶那种叫我幽默感，我一个两个三四，我刚刚给罐头掌声，待会要适时出现了哈、哦哦哦。但是你看哦，这些人哦，其实一讲话哈，心情是足郁的哦，他们是有备而来，但是找不到机会。真的找不到机会发作，因为什么呢？因为呛马呛得还不错啊。如果当呛马的主调进行得很顺利的话，你这个人是被软小，你这个人啊差里边哦，被软哦。我觉得在场很多人都会说慢软，因为呛马比较重要，所以嗲蛋，但没机会当出去玩。结果等到最后，昨天晚上再不出手哦，都没机会了嘛。所以昨天晚上那是最后的反扑。哦，按、啊、照最后的反扑的心情哦，是非常引入给这公 desperate， 对不对？加急、加焦虑，就说再不出手完了，给来了，给来，所以想尽办法。你看蔡英文说要散了，坐下来。你看听话的人多吗？其实是不多的。蔡英文讲六遍之后就走了。但是昨天白天其实人比较少，因为都去上班了嘛。但是晚上人又多起来，因为太阳也比较没有那么热。但是呢，昨天晚上我必须讲，停扁的人回来的比较多。所以如果你查查昨天晚上的场，跟前天晚上的场，昨天晚上停扁的百分比相对是比较高，因为他们想这是最后替阿扁出几块溃烂诶最好的机会嘛。那我为什么我怎么证明呢？我不是乱猜的啊，因为蔡英文在喊口号的时候，蔡英文在摇旗子的时候，下面的反应。非常的稀稀疏疏的，非常的不热烈哦。但是讲到阿扁的时候，他们这人自己喊阿扁的时候，哦，嘿嘿滚，所以变野狼哦是砸汉卡多登来啊，有成功吗？我觉得一点都不成功，一点都没有用吗？没有用，大势已去。所以你看黄宪霖到底是真的病了吗？还是我不晓得？但是我觉得黄宪霖哦那个是很好啊。第一，他本来说要做到520啊，好、哦、好知道吧？做到阿扁出来啊！但是你看他昨天去台大医院，非常好的出场机制哦。啊，如果呢，如果说他真的病了，我们也很感动啊，因为他尽心尽力替阿扁出力啊。到了昨天晚上，他看到戏啊被结束啊，阿不好过，所以哦，心会哈、哦，那什么鬼八会攻心嘛，哦，攻心了啊，怎么变成心绞痛？这也可以啊，哦，这个也可以。欸、你疑心嘞，你哪在来讲、啊？不，我们这个时候，哇，这个是对啊，你在疑心？哦，不，会啊，这个会啊，哎、欸，不一定说要胆固醇啊，或者是糖尿病才会心脏病啊，因为这些风险因子都没有，只是哦非常极度的压力哦，也会让死血管收缩，这会。是，我们要厚道啊，而且要平常讲，讲得太好了，啊、这有可能哦，所以是一个是退场机制，一个真的是那个你行会攻心嘛，哦、这个西医怎么突然变成？对，所以我们不能乱猜了，我们不能乱猜哦。但是毕竟哦，你看那个人哦是越来越少，越来越少，所以哦，你看我伫白日直播哦，拢讲嚯阿扁倒来啊，阿扁偌病嘞，这么倒倒来哦，这停电哦是真的，什么呛嘛是假？我跟你讲，昨天是阿扁的最后机会。阿扁讲哦，还佫叫高志鹏出来讲哦，今晚你哦，肯定小英哦，个，迄种哦，心肝地咧讲诶，对啦。那他等下也会血管收缩吗？对，嘴已经夹咧吼，心肝地咧，无安尼讲哦，歹势咧。我跟你讲，昨天是阿扁最后的高峰，过了昨天晚上，阿扁从此销声匿迹。我不好意思用他的话了，走进历史的山洞。
而且有没有正步我不晓得。但是会躲在山洞里，如果没办法出来，就对了，山洞的门会关起来，让他不能出来嘛。不过这个蔡英文在最后跟这些停扁的民众保证说，大家不要担心哦。他最后是跟他们喊话，就说各位停扁的民众，大家不要担心，有关于陈水扁的司法人权的保障呢，就交给我们民进党中央党部吧，你们就放心的回去。你现在不相信的？你现在相不相信？不相信，不相信。我跟你讲哈，小英会也许会做了，但是他们小英能够做的跟下面要求的这个落差太大，有落差，哎，落差太大。文家怎么看？后五一七，蔡英文已经处理完陈水扁的问题了吗？没有，而且我觉得基本上还是呛马跟停扁派要共治，他们必须在既有的这个，怎么讲，一种自我限缩的客观环境里面，必须共存共荣，这是很悲哀的事。可以共荣会吗？也要共荣，也要共荣。对，刚才沈医师说，我希望五月节，一共这是陈建仲最后一个高峰。五月也个公开版的听观众。五月忤逆的意思啊，忤逆一下，忤逆用在长辈身上。前辈啊，我稍微不尊敬了哈。五月节故意让我动怒，但是我跟你保证，我不会动怒。谢谢你的包容。一共这是陈建仲最后一个波段的高峰，我不认为他是。一个高峰，接着我觉得还有另外的高峰等着看。我的观察是这样，如果按照沈医师的说法，五一七是呛马跟停扁派共同的一个场子，那隔天五一八他说那个停扁的反而回来了更多，那其实告诉我们一个很重要的民进党的支持者的现况，那个最顽强的撑到 last minute 最后一分钟是谁，而往往一个政党对不对，他要展现他最后党的价值，他包括了最后的憧憬，就是要靠这群的。那如果这群到最后一分钟，而且还有名气的，都不是民进党员呢。那个白头发的，还有黄叶衰，都不是民进党员呢。可是哦，一般还有金恒伟都不是，他们都会被归类成支持者，可能分不清楚他到底是不是民进党员呢、啊。打个机器比摩铁东井出来嘛哈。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小英党主席要知道有一个可能的危机，譬如说他承诺说陈前总统的司法人权党中央会负责，我想这种太多的符号想象往往会造成实质内容的误判，所以会有人去找他负责。对，中美垂虎剑，好，因为陈前总统的司法人权不是一般的我们讲说那种人权的概念，陈前总统的司法人权三岁的囡仔到99岁欧巴桑也知道，那里面有太多复杂的政治成分在里面，而且的政治成分是非常的狡诈的，是想要脱罪的，是一推二六五的。所以我说昨天五一七五一八这活动，我基本上我还是给一个负面的评价，基于两个我长期坚持的观点。因为你只要不高举反贪的基本价值，第二你只要持续用那种没有公共政策为基础的那种呛马呛中的基调的话，陈前总统永远获利。不反贪就代表说我出来做一件歹事，不然你是要怎样，你都一个有出来讲的。第二，我陈前总统就是三中的受害者，中国共产党、中国国民党跟中国司法官的受害者，所以你继续呛中，我就跟着受益。所以从这角度来看，特别是传播政治的时代来讲，这对民进党是没有任何好处的。所以我还是希望说，昨天看到那些午夜留守的那大夜班的那个撑到最后的那些人，我还是要提醒民进党，一个党的集体性格往往是由最后的顽强分子是形塑的。要小心一点，刘大哥，这个五一七游行哦，陈水扁呢请高志鹏出来跟大家讲说，他要告诉蔡英文说，这是蔡主席办的非常成功的一场游行。那这场游行对陈水扁来说成功吗？对陈水扁来讲，我觉得是失败的；对民进党讲，我认为也是失败的。因为民进党五一七之后就告诉你说，下次不要再办什么大型活动，你做个紧绷啊，尽最大努力，就是这种场面了。不可能再办的比这个场面更大了，那下次再办，比这个场子越来越不热闹，你还办这个活动干什么？太阳依旧升起一样，陈水扁依旧在压，马英九依旧当总统，你都没有改变。那你蔡英文说，民进党中央负责陈水扁的司法人权，你怎么负责？你要民进党中央建立什么啊修法，每个人的司法人权你是可以负责的，你负责陈水扁的司法人权，你怎么负责？你写呈报状给法院，法院都不收的，你又不是律师，也不是委任律师，你送件到法院，法院就把你退回，跟你也不是辅佐人啊，也不是律师，也不是委任人，什么都不是，无从负责。陈水扁依旧在押，那你告诉群众你要怎么负责呢？陈水扁不放出来，民进党中央派人包围法院吗？
你一样嘛，一样天马行空讲一些司法人权的事，对陈水扁有帮助吗？我觉得没有帮助。我觉得蔡英文学了一个教训，既然没有那个能量，没换不起民众的热情来走上街头，而且撑不了多久，以后就不要再办了。24小时很久了。红三军搞多久？红三军搞多久？那时候整个上街那种热情，这一次五一七看得到吗？那什么叫后五一七？我觉得没有什么五一七之前，也没有什么后五一七。你觉得一切都一样就对了。太阳依旧升起，该干总统的看总统，该关的照样关，该被审判的一样被审判。然后民进党要停扁还是反扁，依旧是不能决定。对啊，你说所以这些情况。会一开国事会议会解决吗？民进党自己开家内的党务会议都没办法解决，那为什么马英九要跟民进党谈？国共可以谈，因为他们都有谈的意愿，两方面没有谈的意愿，怎么谈嘛？怎么谈都是一样。其实这场游行过后，其实只有一个人还记得这一场五一八要静坐不申请的这个游行呢，主要目的是要突破集邮法。认为呢，在游行的目的这个上面是大成功的人是谢长廷哦，他还记得这场游行的目的。我的意见啊、哦，坐下来也对，解散也对，两种意见就不好，就是一个意见，那么集体展示了我们的意志。那这一次很大的重点就是说，我们最后一天我们是有突破这个集会优先法。突破了集会游行法，所以游行成功了。我接义宏兄刚的话哈，是蔡英文讲过的。他说延长阿扁是政治性的决定。那我一直在讲说，那蔡英文你现在这句话怎么兑现呢、啊？你怎么说？那政治性的决定如何处理嘛？所以后续他要负责啊。那你这政治性决定，那就不是贪污犯，就是政治犯哦。好，那我只问大家，刚刚你也给让我们看谢长廷，还有苏贞昌以及蔡英文哦，你们下次什么时候去北所？你拢住台北啊？去遐看就是安那。你应该说，你们下次什么时候去继续的保障陈水扁的司法人权？对，这是一个角度。我说你现在什么时候去面见陈水扁？比如说五一七办完啊，那我上个礼拜这个心不甘情不愿的去见了你啊，见了你然后一直被骂被质疑啊。那现在五一七结束了嘛？五一八、五一九了哈，再见了，以后都不要再联络了，是变成这样子啊。所以你到底要用什么样的处理？我一直希望说，在游行过后。我一直非常的反对说不择手段啦、啊、就是说因为我要办游行所以说不择手段，一直加码啦齁，加温啦、加油添醋啦、扭曲事实啦，一定要把它讲成说这是间谍案件啊，一些熟悉其一就嘴豪宅啊，这你们没办法否认的、啊、一就嘴海外存款，这你们也不否认的 啊那你怎么会说是政治案件呢？那这样害我一直很想从政啊，如果从政可以有那么多钱还有豪宅，我为什么不从政？对不对啊？这都不是我现在外住行外艺术中五一七结束了哈，可不可以把那些扭曲的东西哈，再把它扭回来？再导正，但当然是要拨乱反正，你要回到那个轨道上。所以五一七是一个哈哈镜，会扭曲很多事情，而且应该回到扭曲的很厉害。你看很多人哈，包括有台哈，本来不太谈陈水扁，忽然开始谈陈水扁了。陈水扁到底喝了什么，吃了什么，到底有没有电视可以看什么的，大家突然都变得很关心。那现在陈水扁说开始吃馒头了，好啊，开始慢慢恢复进食，然后这个电视跟收音机也都还他了，那就不要理他了。我们很会处理你的司法权益、司法人权哦。好，再见。然后民进党就去忙他的事情，去修法啦，去准备年底的选举，就又把陈水扁落在那里了哈、哦，晾在那里。我不是要帮陈水扁讲话，我是希望说，不要为了这个间谍案了哈，卖尾流被董完了哈，被游行哈、哦，不择手段。以很多人是相信的、啊，很多人是相信蔡英文这句话、啊。嗯昨天你这个拿去广场那边哈，如果拿那牌子去，一定很多人鼓掌啊！我对，有就是坐下来那些人，那些人都相信是真的 啊，这个是真的吗？我说不要乱扯嘛，这个延押有它的必要，这是法官的这个裁定，我们要尊重啊。我觉得我补充一下哈，我觉得蔡主席啊，比如说暴力小英啊这些，他在压力之下哈，常常有语病了，常常有口误。这个是口误，我觉得口误，我觉得口误，我觉得这是哈。我跟你讲，这不是。他等一下可以来澄清哦。我认为蔡英文哈讲这句话哈是情境所逼，不是百分之百的真心话，绝对不是。你说他不是真心相信，他是政治性的演绎。然后谢长廷哈讲那话，我觉得我们的副标写得非常好，典型的阿 Q， 这个比鲁迅写的阿 Q 更阿 Q， 真的太美了哈。那义宏讲的我其实还蛮同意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一次哈，这是个游行，我觉得朝野都学习了很多东西。我觉得国民党学到什么呢？现在说原来柔性处理这么有效，以后会一柔到底，更柔，你知道吗？更柔，那个 punch 永远打在棉花上。对，
那民进党会说，哎，一摇哦，游行会起来呢？为什么呢？我觉得游行哦，群众最怕什么？最怕没有对象。这次就是找不到对象，阿连鬼鬼弄几边阿几家？马英九不是对象吗？不，马英九在新竹啊，而且哦，你要求马英九的哈，你呛马的那些都没有具体要求，你要马英九道歉，他也不会给你道歉，所以马英九也只是一个空泛的、一个虚拟的一个对象。那陈玉玲也不在场啊，所以没有对象，你就来了，没有对象非常糟糕。那鬼鬼弄几边阿几家，阿是不是谁出罪？不是谁像剩下？蔡英文啊，爸，那我再举个例，我再举一个更生动的例子，像后来蔡丁贵教授。一来告的哈，吹过人啊，暗干要吹民进党吃小啊，所以他最后就朝向舞台进攻啊，就进攻一个哈，不是攻总统府，是攻民进党的舞台。因为那个时候民进党的已经下来了啊，他看来看去哦，伯明翰攻啊，就好像那个哦，那个西班牙那个小说什么《唐吉诃德》唐吉诃德的那个就阵风车，对不对？一阵舞台啊，对不对？哦，那民进党那些在场的维护纪律的人，那个是舞台关的呀。哦，而且不但好的攻击哈，这个是象征的东西，被你攻去了哈，那也很难看的、啊。所以来攻不台啊，所以哈就跟民进党的维护技能就冲突起来了。所以对家的跨出攻哈，没有对象的游行，没有对象的群众运动，真的是很不好办啊。我觉得很好啊，两边都学到教训，以后台湾的这个民主政治，不管手段也好，策略啊，会越来越成熟。所以我已经讲了好几次，是成熟还是诚实？都好，都好，都会。成熟跟成熟不见得说要秀大概可以并存嘛，所以我一直讲了好几天，台湾人民是最大的赢家，你看多好，太好了，这是果然是全民的心理治疗师。好，我们先接观众电话。